关晓彤自从跟鹿晗爆出恋情之后，热度飙升。经过吃瓜群众的几轮深扒，两人的恋情倒是丝毫不受影响，反而愈加甜蜜。在今年的双十一晚会上，关晓彤美艳亮相，吸睛无数，跟一众主持人站在一起。关晓彤不论是身材还是颜值，那都是没得挑。穿上一袭白色纱裙的她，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整个主持十分流畅，令不少观众对她印象深刻。而关晓彤的男朋友鹿晗在自己的微博上写道：今天星期五，让我看到你们即将被割掉的双手，隔空为女友助阵。周五微博一直是鹿晗与粉丝互动的一种方式，此次的微博中，鹿晗一方面与粉丝调侃，另一方面也正值女友主持双十一晚会，实在一举两得。但细心的网友发现，鹿晗容颜消瘦，而且眼神十分疲惫，显得整个人十分憔悴。不少粉丝在微博下大呼心疼，叮嘱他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吃胖一点。不久之前，鹿晗也在微博更新了一张照片，照片中的他眼神迷离，眼睛都有些水肿，显得十分疲倦和憔悴。看来鹿晗这段时间的工作压力很大，引得粉丝担心不已。如今鹿晗和关晓彤的恋情已经被越来越多的粉丝所接受，新的 CP 粉队伍不断壮大，取名为一路同行。你喜欢这组 CP 吗？